很踪记，好积生花大师着。无念为宗，无作为本，真空为体，妙有为用。夫真空无念，非想念，而能知实相。无生起色心，而能见。无念念者，即念真如；无生生者，即生实相。无自离自，常自涅槃；无形离形，即超彼岸。如如不动，动用无穷；念念无求，求本无念，菩提无得。净我眼，而了三身；魄力无地，运六通，离方四谛。实地即定无定，即非无非，即形无形，性定虚空，体同法界。六道自知圆满，道品已是无亏。实地我法体空，有无相泯，心本无作，道常无念。无念无思，无求无得，不彼不处，不去不来。体悟三明，心通八解，广成十力。富有七定，入不离门。合一性理，妙中之妙，即妙法身。天中之天，乃金刚会。赞言相接，应用无方；用理相空，空理相用。用理不有，即是真空；空理不无，变成妙有。妙有即无好魄力，真空即清净涅槃。魄力是涅槃之因，涅槃是魄力之果。魄力无见，能见涅槃；涅槃无生，能生魄力。涅槃魄力名义体同，随意立名。故分法无定相，涅槃能生魄力，即名真佛法身。魄力能见涅槃，故号如来知见。知即知心空寂，见即见性无生。知见分明，不依不异，故能同集相妙。理事皆如如，即处处能通达。即理事无碍，六根不染，即定慧之光。六识不生，即如如之力。心如镜射，镜灭心空。心见双亡，体用不一。真如成真，慧感无穷。如水分千尾，能见闻各地。见闻各地，离常空寂。空即无常，寂即无生。不被善恶所驱，不被情乱所摄。不染生死，不落涅槃。无不能无，有不能有。行住坐卧，心不动摇。一切时中，亦无所得。三世诸佛告知如是，即菩萨慈悲，地上传授。自世尊灭后，西天28祖，共传无住之心。东说如来知见，第一达摩
盖此为初，地代相承，已经不绝。所传密教，遥即得人，如王结珠，终不忘矣。福德智慧，利众严重，行解相应，方能建立。以为法性，法为依宗，为旨依法相传，经无别法。内传心印，应其本心；外传家世，将表贵旨。非依不传依法，非法不传依依。依是法性之依，法是无生之法。无生即无希望，乃是空寂之心。知空离了法性，了法性离真解脱。